咋说呢？这一个孩子吧，万一以后指不上，这个留在身边继承事业，还得要多生。我今儿太高兴了，我准备了抽奖，头等奖18000。好，那女儿捧得好彩头。何三魂，带着你怀里的小鬼，你们一家三口好好过去吧。贺兰呐，你干啥？你差点害死你爸和你弟弟。你们如果那么喜欢男孩，为什么要生我？你们就是觉得我是女孩，想让个弟弟取代我？谁也没说要跟弟弟取代你啊。